本来没有机会要来加州，我本来我记得2年前那个时候我在台湾，然后决定要来美国的时候，我最原始的设定是去纽约，因为我太太她在纽约曾经在那边读书，然后有这种工作，所以我本来是想要去纽约，但是没有去，我觉得上帝一直都有他很特殊的计划，在我要出发前的1个月，我去那边学校要汇钱给学校的时候，学校就倒了。还好不是我汇钱，觉得我汇钱之前的1个月学校倒了，但是后来在很快就在找寻学校的时候，就找到了加州的学校，所以我就来到了加州。对，那来到了LA这个地方，那当初也不知道在哪个地方聚会，这里是非常熟悉，然后我就来到了教会里面，有位长者就介绍我，就是说叫我来到牧师，然后就来到了这个地方，非常的觉得有很特殊的地方，当然也有很辛苦的时候。应该说刚来，因为人生地不熟，然后很多也不知道很多事情该怎么处理，这个车子。但是像之前的话，就嘉盛哥就教我很多事情，教我很多东西。然后这个地方有很多弟兄姐妹，他们都帮助我很多，所以我一直都觉得蛮感谢的。虽然说生活当中，或者是你现在刚毕业准备要找工作，当然会心中会有忧虑，要在工作要往哪一下，要找什么样的工作。但是我觉得神一直都有一点，就举个例子，我刚决定要出国前6个月，我原本的工作是鼓手，就是你看那个，对，拿鼓那个爵士架子鼓工作。但是在我出国前的4个月，我的左脚的十字韧带就断掉了，所以我的工作就完全没有把握。那这个东西其实等于钢琴手手指受伤是一样的意思，因为那是我身材的，就是我的脚是我必须要做动作的。但是那个时候当下当然我就很担心，就说我工作都没有，我的未来不知道在哪里。但是我觉得上帝也是一步一步带领我，然后到了现在再回头看的时候，才觉得，如果我的脚没有断掉，我可能会要来美国前说我有工作，那是从你来，然后我就会一直推迟下去。但是上帝用一种很幽默，我会说有一点激烈的方式，让我来到了美国。对，但我还是觉得很感谢神，然后有这样子的机会，也是因为有这个机会才会认识大家，认识在座的所有的各位，然后才有机会来到那虽然未来也不确定到底是会继续待在上帝会带我们去哪里，但是我有信心上帝是公义的，上帝是特别是我的，所以这是我觉得是这样。对不起因为今天有客人在，可能会讲一些国语，然后可能两种也会掺讲一点。今天我来分享我的孙子当肯的生活。当肯在出生的时候，因为医院的疏忽，所以脑部缺氧。有天
听到吗？OK， 脑部缺氧的缘故，所以造成急性麻痹这个意外就夺走了女儿初次为人父母，还有我们第一次当阿公阿嬷的喜悦，带着而来的是很悲伤、很烦恼的漫长过程。然后在当这个成长的过程，我们一直要往过去的今年的儿童医院去做不同的脑部检查、抽血检查。脑部检查的话，就是他要在很静态、安静的状况之下，可能要给他一些安眠药，让他好好躺着，才能够去测他的断层测那些所有的脑部的活动。所以每一次你让他安静，让他躺下来的时候，就有可能造成危险的不醒的危险。就算他以后在平常在做牙齿的时候，因为他没有办法控制它，所以光是只是牙齿的治疗的话，他也需要给他安眠药，让他半睡眠的状态才能够做个蛀牙，做了什么东西。所以对他来讲，每一次的安眠药都是有很大的风险，他可能不会醒来。所以这长时期的话，就是他的父母跟这个做妈长时间都是好像的心都是吊在半空中 ，OK。然后在当年这个检查复健的日子就是这样子，要一直陪伴他的成长。然后当年虽然从出生就是要面对种种的苦难，生活上的每一项通通都需要人家来帮助。你都知道，他连喝水他也没有办法喝水，手也没有办法伸出去拿到他想要的东西，走路也没有办法走，掉在地上爬，看起来就在我的想法就好像一个乞丐一样在地上爬，心里是非常的难受。但是当年的生性就是很乐观、很幽默，他不管面对任何的事情，总是笑容满面，愿意跟人家交朋友，好的东西愿意跟人家分享。他的父母在他的成长过程也排除万难，尽量让他成为一个身体正常、没有缺陷的孩子。上帝的疼爱在当肯的身上处处可见。上帝疼他，给他的喜乐，给他的信心，面对任何挑战，他都永远不会退缩。他也上了西洋棋，也上游泳课，也学划独木舟，然后再教他学打鼓，也学吉他，然后学钓鱼。在家里他也要爸爸、阿公跟阿公妹教他学开车，家公会学他骑摩托车。他也开车，他如果开船出去，他也要开船，他要坐在驾驶座，他也要开船。他样样都想要自己做，他也不想让别人代替，他也想要每一样东西他都可以学，什么都不怕。但是他这个上山下海都不怕，对我来讲，每一次都要吓出一身冷汗。就像今年他回来的时候，我们去海边钓鱼，光是正常人要爬下那个山坡去钓鱼的话，就是你还要手脚并用。他手脚都没有办法控制的人，也没有办法站立的人，还要人家帮助人，他也是坚持，他一定要自己走下去。所以对我来讲，我每天都是战战兢兢。他一回来的时候，我都吓死了，就是。当肯每年的暑假回来加州上这个特殊学校的训练，就是训练他的手脚可以灵活运用，可以对他生活上有了帮助。对别人来讲的话，可能站起来走路一两步的话，是多么稀松平常的事情。他训练了这么久，
今年终于可以放开他的双手，站起来走1、2步。他走这2步，对我们来讲这么稀松平常，对他来讲是这么困难。他站起来走这2步的时候，他脸上是带着非常高兴的笑容，是非常骄傲的笑容。我们也真的替他很高兴。这每一项的进步，如果不是因为上帝的恩典、上帝的疼爱，他是做不到的。虽然他的进步是这么的缓慢，但是他一直在上帝的引导之下，在上帝的恩典中日日在进步。在此，我要为这献上对上帝的感谢，也要感谢教会的兄弟姐妹长期为当年的代祷跟关心。信仰可能需要有个空。大家平安。都感谢大家这一阵子对我阿哥真美我们的家庭祷告，那特别谢谢大家。不过今天我是要分享这个东西，那我今天要分享最近一样在我的生活里面的一个故事，是这样子的。2015年开始，我想要画一个赖的贴图，然后我想要结合所谓的圣经故事跟我们的日常生活做一个结合。我想要可以画出感谢主、赞美主、求主带领、耶稣爱你、主与你同在，或者交给耶稣的这些感觉。甚至于我们周遭朋友如果有一些在难过、在低潮的时候，我希望我可以表达一些安慰、陪伴、祝福以及为他祷告的这种心情。于是乎我开始设计一位天使的角色，然后我想要用约拿作为主角，然后就这样子开始我的创作。从2015年拖拖拉拉、断断续续的画到了今年4月，终于才完成40张作品。送出去审核之前，我忽然觉得说，我手里的这位约拿天使，为什么会让我有一种好像在自己雕刻偶像的感觉，有一种不平安。所以出去的时候，我改了名字，我把它叫做 Bible Q， 因为既然全部都是以圣经故事为背景，那么用这个当做我的主题，我可能会比较平安一点吧。送出去投稿之后，很快的就收到通知了。就是退稿通知，40张图没有1张通过，原因是什么？因为我有强烈的宗教意图，他们不允许这样子的事情存在，这是违反他们的规定。那当下我非常的不敢相信，我想用赖来表达我自己的信仰，不可以吗？我想用赖分享给教会所有的弟兄们、姐妹们，我自己这样子的分享，有什么不对吗？赖公司这样的规定会不会太奇怪？会不会管得太多？所以有一股很不满的情绪在我的心里面。我其实不想要做任何的修改，因为我觉得这组作品是我定义为有点福音性质的作品。我不认为要受到这样的规则限制，所以我不想修改。甚至于我更赌气的说，我更有一个更赌气的想法，我就 po 在 Facebook 上面分享就好了。这样子孤芳自赏，然后大家知道我是因为受到这个赖的规则影响，这个东西没有办法让大家在生活上里面使用，不是我的问题，是一些规则的问题。我就是有这种自以为是、自以为意的想法在我的心里面。弄太快 ，OK。结果，但是我没有很冲动的表达我的不满。这件事情我觉得需要时间沉淀，所以过了4个月，到了8月底的时候，我做了一些让步。我觉得说 ，OK， 好，我来做一些修正好了。拿掉翅膀可以了吧？看起来是不是比较不像天使，比较没有宗教意图了吧？那可是我仔细的思考，这40张里面仍然有8张图片
我觉得我不能妥协，我不能退让，我无法修改的部分，因为我觉得这8张图片对我来说，就是其中一些福音的本质，就是我想要分享的东西，我实在没有办法去为他们做任何的修改，所以我决定这次我只投32张，然后这8张我就割爱，因为我觉得我不能修改。于是乎，我就送出去了，很快我又收到通知了，又是退稿通知。我没想到被拒绝，被1回生2回熟。但是这一次我的心情平静许多，就是可能也习惯了吧。只是我在想着说，我问上帝说：“上帝啊，你是怎么看待我所认为的不公平呢？上帝啊，我的努力就这样子白费了吗？”我不知道，所以这件事情就搁着。再过2个月，到了10月底，到了10月底的时候，有一天我决定做了全盘的让步。我觉得规定就规定吧，就拿掉他们不想要的主啊什么的字眼吧，就放下所有我们自己想的，就是放下所有我想要的信仰的字眼吧。既然都不符合规定，我就全部拿掉吧，拿掉那个翅膀，拿掉那个光环，就用一个小人物来表达这个样子的感谢就可以了。很奇怪的是，当我开始有这种想法的时候，灵感就来了。原本这8张图，我觉得完全不能修改的部分，甚至还有其他图，我觉得不能修改的部分，渐渐有了其他想法。它让我开始模拟，想象主要对我们说话的心情。就像这种求主带领，我们在求主带领，其实就好像是上帝要我们就这么简单的一个简短的祷告，你就后海有救你了，就是一个祷告了。耶稣爱你，其实就好像是他在对我们说，放下你的重担，来到我这里，你可以得到安息。甚至于是说，让你的小孩子到我这里来，因为天国是他们的，主与你同在，就好像是他背着我们，然后对着我们，在我们最艰苦的时候对着我们说：“孩子啊，这最艰苦的时候，你看到在沙滩上的脚印是我的，我陪你。”所以因为这样子，慢慢的我修改了很多的图，然后很奇怪的是，我的心里面慢慢的比较平安了一些，也慢慢的好像有希望。我觉得我的40位孩子可以重聚了，就再也不会只是32个孩子而已，所以就带着这样希望再去投考。投稿的过程当中，我跟真美说，我这次做一次很大的改变，做了一次这么大的修改。可是其中有一张想象耶稣在客西马尼祷告的那张图，那个祷告的样子是我觉得最能刻画祷告的心情。可是它是我最喜欢的图之一，但是也是我最担心的图之一。如果说这次不能通过，我实在没有办法了，我没有任何的方法可以想出来对它做任何的修正。1个礼拜之后收到通知了，通过了，还没通过，收到通知了，但是有一张安息法的贴图需要修改，除此之外就通过了。我真的很感谢上帝，这组作品最后我可以分享给我的朋友们，也真的有朋友跟我说，愿你平安的那张图，他真的因此感受到那个平安。我跟主说谢谢，谢谢你，就是哪怕只有一个人感受到这样的平安跟祝福就够了，只要有一个人就够了。那最后这组图，我最后是用 Nobody Q 作为投稿，就是当做一位小人物对表达的一种的感谢这样子。我的故事到这边，可是基于这个故事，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不是这个成功的画完这些图的一个故事。最主要我是想跟大家分享的是，画图这么一件微小的事情，但是上帝的陪伴着我。我是何等的渺小，可是却受他如此的眷顾。那我总是想要在我经历的许多故事当中里面去拼凑上帝现在的样子，可是我始终没有办法很完整的描述他的公义、他的信实、他的慈爱跟他的怜悯。
就像空气一样，就是完全不需要我多做一些解释，它就是这样子存在陪伴着。借着这个过程，神拿掉了我感谢他，他拿掉了我自以为是、自以为意的一个想法。他也借由这个过程，拿掉了我对那公司原本的不满。他让我重新思考，就是所谓的使人和平的人有福了的这个教导是什么。借由这个过程，他也让我拿掉了所谓我有感觉到雕刻偶像那种不平安的感觉，他也拿掉了。甚至基于这个过程，我再一次体验到说，我有很多不能控制的事情，我有很多我不能完成的事情。上帝他的时间跟他的方式从来不会错，甚至超过你的想象。所以最后在这个地方这样子的分享，是真的很想就是邀请大家，如果说我们还没有真的弟兄姐妹，我们真的还没有真的接受这位主当我们救主的时候，是否有这么一次的机会，可以把握认识主的机会？或许在我们心中可能有很多心里面的包袱，可能你们的生活里面从来没有想过是否需要神的帮助，需要他的介入。或许教会有很多的不完全，或者是我们基督徒的行为也曾经因为不完全造成了弟兄姐妹对这个信仰的怀疑，然后阻碍了你认识这位神。可是我希望这都不是成为你可以错过这位很奇妙神的理由。再来要说什么？我想一下。OK， 所以我最想说的就是神很奇妙，它是进行式一直进行着。时不我在，时间不会等人，所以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就是如果心中哪怕是今天或是将来有任何一丝丝冒出一个想法，是想要再更认识这位主的时候，希望我们都可以把握住这个机会。我的分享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足宝贵、足感动，咱的兄弟这样优秀。感谢主，咱听到三位来，上尾啊注意，哪米啥？就是戴小超哈，是讲快当时间过得较好势吼，咱互大家做调吼。我一直感觉讲，我的人生啊，就是坐云霄飞车，我毋知恁捌坐过云霄飞车无？关关过过，有当时啊足惊，有当时啊足趣味吼。嘛有人建议讲，无你把你的故事写做8点档好了。来听你的足戏剧性的这个时段，我今仔日甲遐几条拢甲简省吼，甲讲较简单的。咱最近伫主日学内底，咱就听过迄个大卫发生嘛，伊拢一直讲着上帝公义啦，咱牧师嘛捌定讲着上帝公义啦。这我想着讲，我读过一本册伊的名做不可理喻的上帝吼，我毋知有人捌读过咯。伊内底就定定摕到一寡讲当人拄着一寡袂当理解的代志的时，特别就是讲伊家己本身去拄着的时吼，伊会感觉讲，这上帝公义，伊产生足侪的怀疑啊吼。咱上该常听到是啥讲？这个代志是安怎发生伫我？是安怎是我去拄的？对这款无法度理解的代志这款问题，咱有当时会产生两种的回应。一种就是讲，上帝咱这样无公义，对上帝足生气的，对家己嘛足生气的。第二种的回应，可能就是讲，若是这是上帝应允发生的，安尼我就信吼。我有发现讲，伫圣经内底吼，
有两位真经典的人物啦，一个是耶稣，一个是掉了3年前，大家都说后山啊，后山啊，你行去一个王的探视。啊，无几日了后，讲顶都是一个，顶都是一个，甚至伊上听迄个学生就讲，我毋捌伊吼，相甲边边300年。啊，佫一位是约伯，约伯伫人生的上悬峰的时，伊忽然间100几年，啥物拢无去啊吼。上好咱是无拄着即款代志安尼吼，这是足dramatic个安尼。我简单来讲一寡我捌经历的代志吼。第一个就是讲，我感觉一项代志要成吼，伊有一个时间性。总是这个时间性，毋是讲拢伫咱会当伫手拢会当去掌握的迄款，咱无迄款能力我去读迄个易传的时吼，就足奇妙的代志。我这样讲拢甲我画图有关系吼。就是讲，我读易传的时候，是真戏剧性把它刻入去安尼，因为根本就无可能刻会入去安尼，总是上帝是安怎安排我会当刻入去安尼。我无准考证，你咱捌刻过吼？恁感觉有人讲无准考证，你会当入去考试，袂当对吧吼？我无准考证入去考试，我甲学8日的数名，我就入去甲考。若是讲你毋通正面受光吼，你袂食就歹。人偏偏就是甲正面受光，我会当徛伫遐学安尼吼。结果毕业了，我的学校佫互我邀请我倒去教册，所以伫迄个所在，我伫遐教4年尔。佫学生囝来讲，好奇，这老师礼拜6拢毋知伫倒咧老师足奇怪呢，就会对我后壁去，坐去讲，老师是教会呢，我看咱入去，好啊，你哪去啊？结果我发现讲有4个学生啊吼，因对我入去了，因有伫遐受洗，因有足大的改变，嘛伫遐就职，伫遐侍奉。其中有一位，关会长了，关会长行过来，有吼，伫遐关会长用哪里吼？周明士吼，迄个医生的会听，伊后来伊受调，伊讲上帝甲伊呼调，伊就爱去读神啊，伊做牧师这是对我来讲足奇妙，是安怎上帝互我去甲读册，互我会当考调，迄足奇妙。大家想讲，我画图足简单对无吼？我就直直画。总是我伫后来我5年内底搬3间厝，大家我搬去厝吼，搬厝足艰苦的吼。特别遐个图、遐个册，我想讲，这图上好拢甲挂掉，我开始挂图吼，一个要甲挂掉。想讲遐个图我才会困遐，结果有一遍我台湾去巡回展带我发挥巡回展，无意外讲我转来了，巡回展我转来了，阮弟弟甲我汇款过来。我看到迄个款是我昨心内惊一跳，足大惊嘞！讲上帝哪遮厉害？我从来毋捌甲迄个笑话放伫祈祷，也是讲互我的囝儿，也是我朋友吼，也是我兄姊嘛，无人知影迄个笑话，但我家己知尔。结果上帝替我平了迄个负债，当然离婚分到大间厝，也是分足侪钱。我是分到一大笔的负债安尼吼，我拢毋敢讲吼。我讲上帝啊，毋通互我拄着恶劣当中的代志，毋通互人踢笑讲你的上帝的大好。结果上帝甲迄个偿还吼，迄个负债偿还一角都无差，我靠咧祈祷。这个就是会当见证讲。阮爸爸伫过身以前，伊留一句话，伊讲：毋惊，上帝就是咱上大的安全吼，互你永远靠袂落。
我就将这拢放伫生活内。渐渐的，就是讲，咱咧挖课人可能可得哈，你有挖到啥物物件拢会得，总是上帝个可得哈。这，互我搁学习着一项，就是讲，咱知影即个哈巴谷3:17到19节哈，我无在遮读啦吼，咱家己倒去读看卖啊。差不多拢是因条无条啦，还是讲有法无事不法妄嘛，总是伊嘛要感谢上帝安尼。啊，搁一点是，我搁讲一点上最近啦，这样较古早吼，上最近就是讲我有迄个骨质疏松的问题吼，因为即款体格你看就知，骨质疏松非常的严重。伫50几岁时，医生就讲。你这有70几岁的骨吼，你上好毋好跋倒，这足危险。我讲好，我就尽量小心，就开始食一寡叫个药啊，对无吼？食到尾迄个邱医师伊就讲，我以前我就一直有咧食钙，啥啊拢无效。邱医师讲，你着爱食 B3吼，伊才会帮助伊吸收嘛，这3个血管无油脂吼，迄个钙迄个拢会流失，足厉害。我食了就感觉讲安较有效，安尼迄个火烧麦子，我就讲无我莫食吼，贵400食到2000安尼吼。最近你点知？医生讲你即摆有较歹呢，吼，无冻掉你较歹啊。你以前食是安尼无去注射，即嘛一种迄个声吼，叫做Forteo 嘿。伊就讲咧家己做嘛吼，我讲好啊，我来申请，就我会想做，安尼我要做一下。迄个，因讲你的申請通過啊吼，我就看迄個錢啊是我遐仔分到吼，迄個藥啊是你愛家己注射，一日注一針，是一拄仔爾呢吼，伊一日愛100幾箍，我分到，我講無我甲伊報，我莫做，我較小心就好。佮就是医生有一个助理，伊就讲，毋知嘛安足危险吼，我甲你问看卖啊。结果，一个叫做 Lily Care 吼，你若去迄个 website 去甲伊找看卖，伊就讲，你重大病症你本人无法度去负担的是，伊会甲你帮助。好，这是一个足大好的消息，就是讲咱任何人，我想做来知嘛，伊就讲无你甲申请看嘛，这是无一定会申請着啦吼。结果我若走去就昨天带伊佚佗吼，我昨带伊佚佗，我甲这去伫上帝手中，我讲有无？你上知我有需要无需要吼？结果我转来是，伊就讲我通过吼，就是完全免费，我足感谢上帝。上帝不管伫啥物时阵，不管我伫悬啊，家己迄个生活状态内面，我拢感觉伊足侪天使。这天使是啥？就是像兄弟在座兄弟，我真感谢吼。昨天大家有一个足欢喜的这个感恩节哈，多谢谢谢。咱是毋是甲咱今仔4位兄弟再来大大来排场一下？为咱的先人们来听遮医疗证据，去牺牲甲时间交互水安。咱做来感谢，所以咱咱平常感谢迄个文件，互阮伫阮的日子中间会当有助力来看顾带领事务。阮人生有侪的艰难，毋是阮会通料理。但是阮有助力通靠，透过阮的兄弟的见证，透过阮每一天的生活的体验，助力确实对阮上巨大，阮为安尼献上感谢。也为着阮的灵者献上感谢，求主也祝福阮的兄弟因所付出的心力，为着阮所期盼的，也祝福阮的灵者甲教会。献上感谢，这个需要说的心命。需要刚刚的上修这样。
谢谢。啊，咱其他的两位咱去后边开始来讲吼。嘿嘿嘿，对对，我这好，我这好雇佣兄来。